等来看咱国内这今仔日透早5点外的时阵，伫咧屏东的内部有一栋大楼着火烧。这着火的地点就伫咧2楼，有4个人着伤，其中有1个人呢是失去性命现象，也毋过送病医了后顺利有甲救回来。这附近的住户是表示讲，敢若是有听到这母仔囝冤家的声音，也毋过实际的原因还阁需要调查。 几来位大楼的住户走出来徛伫路边，看消防人员出入无用拍火。对大楼另一个角度看，消防人员还未到进前，就有民众有水管咧斗救火。涂骹阁看会到火咧熄的反光，可见火烧未细。住伫这搭社区的其他住户拢表示，早起互管理员的广播插秧，就赶紧撞出来。好佳在消防队真紧就甲火拍花。其实也不确定到底是怎么发生火灾，然后其他的住户就说，我听到里面在吵架。 5点40、5点45就听到一直在广播火灾，下来的时候全部都已经人都已经全部都在下面了。赶紧下楼啊！哦，然后嘞？然后就跑出外面啦。那你们知道是为什么会引发火灾的吗？不知道，反正我到现在还不知道什么原因呢。哎，所以听到有些住户有听到争吵的声音。没有。这场火警是发生伫早起5点外，屏东内埔光明路这栋大楼对2楼一户传出火烧，这户住一对母仔囝，71年厝的查某囝互大烟砸到，一度失去心跳，送病院了后有恢复意识，转到家护病房观察。妈妈伤势较轻，火势伫6点21分拍花，火调的人员嘛随后进入现场调查。那个女儿是躲到浴室，就在因为消防队去拉出来的时候在浴室，消防队送过去就是有呛伤这样。在起火户救出一名意识模糊女性民众，约43岁，有轻微生命征象，送往国人医院抢救，共计疏散民众43人。 因为有住户讲，敢若有听到这对母仔囝冤家，最惊是放火烧，影响到大楼民众的生命安全。毋过警方到现场了解，表示暂时无听到有冤家的情况，实际起火的原因，阁要等鉴识人员调查。记者柯炳哲，屏东报道。